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小汽车观点，我是小七。今天为大家试驾的车型呢是 Kia Sorento 小改款后的 AWD GT Line 车型。 Sorento 以往引进的时候感觉比较低调，所以市场上的数量也稍微少一点。从2019年是小改款之后，增加了一款二轮传动的豪华款车型，售价拉低到了139.9万。而原来的旗舰款 AWD 车型呢，在售价不变维持159.9万的状况之下，总代理森纳美将它升级为 GT Line 的车型。那 GT Line 的车型和豪华款二轮传动车型，但除了驱动方式不一样之外，动力系统采用排气量跟动力输出相同的柴油引擎，但是外观上和内装上，因为是一般版本和 GT Line 的差别，所以在外观上和内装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那大致上当然配备上的差异有那但以 GT Line AWD 的车型159.9万的售价来看，不到160万但它售价呢不会像豪华品牌来的这么高，但是又比国产的这一些中型 SUV 或进口的中型 SUV 呢来的稍微高一点但它提供的是比较尺码大一点的5+2的乘坐空间和更大的车身尺码，它的车长已经来到了4.8米的级距那当然跟主要竞争对手 CX-9 来比的话，它还是小了一号，但是视觉上看起来并不会有太小的感觉那 Sorento 当然已经在国外推出一段时间了，所以这一次的小改款主要是延续产品寿命的周期那在原厂铺陈的改变方面呢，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像水箱护罩的话，它改用了现在 Kia 点状的家族风格。那另外在 GT Line 的车型方面车头的造型有些地方不一样，像保险杆的地方像雾灯的地方，它采用了 LED 4颗阵列式的组合，看起来是相当新潮的。那头灯也是虽然一样都是 LED， 但是排列和造型上有一些不太一样。整体看起来我觉得蛮霸气的。那 GT Line 的套件也让它更增添了一些运动感。那在车侧方面乍看之下铝圈好像很小，但实际上 GT Line 的铝圈已经来到了19寸的尺寸那搭配双色切削的铝圈。那当然还有一个重点是 GT Line 的车型，它的卡钳是红色的配置和豪华款是不太一样的。那接着我们再往车侧看车侧呢，其实它是一个正统的 SUV 造型，所以车高算比较高而且也有类金属的行李箱架那另外在车身的侧面，它采用了镀铬的窗框，上下都有那还有镀铬的把手，所以看起来整体的质感是还不错的。那下面有登车踏板同样采用的是铝合金的设计，加上指滑点状的设计看起来整体感是蛮高的那接着我们来看车尾的设计。所以车尾相较于车头来讲，我觉得相对是比较保守的。那当然它也有一些细部的装点，像是在尾灯的部分它不管是排列的组合，或者是亮起来的这 LED 光带的感觉，其实都质感呈现的是还不错的。那当然这个价位的话，它的电动尾门呢是标准配备但是没有脚踢感应的功能。那打开之后呢，我们也看到行李箱的空间。那这行李箱的空间在第三排立起来的状况之下呢，容积是142公升。那其实跟主要的竞争对手 CX-9 比较起来的话，230公升的有比较明显的差距，但这个容积都很小两者都不大。那如果说我们真的要载行李的话呢，大家要把第三排收折起来。那第三排收折还蛮容易的拉带一拉呢，头枕会自己收起来那再往前推就可以了那因为是5/5分离的设计所以要重复这个动作，就可以把后座整个收起来。那收起来的话，它的整个容积呢是605公升所以整个容积就看起来是相当大。那当然如果跟 size 更大一号的 CX-9 来比较的话，行李箱空间呢605公升对810公升的话还是稍显小了一些但是基本上是非常够用的容积。现在我们来看到Sorento的内装。Sorento的内装我觉得算是设计比较中规中矩那当然这是属于推出比较久的车子，所以看起来不像现在车那么新颖但基本上还算跟得上时代了它是用一些烤漆的饰板和钢琴黑色烤漆的饰板来做一些搭配那使用的塑料大部分都是软质的，包括仪表板上缘跟下缘的部分那门饰板也是都软质，但是很奇怪不是非常软，所以看起来
门饰杆的塑胶感比较重哦。那但它扶手用大面积的皮革包覆，触觉和视觉质感是还不错的。仪表板的话，它采用的是中央一大圆，搭配左侧转速表，右边是水温表和油量表的设计哦。那中间搭载了一个虚拟的资讯萤幕，全彩的 TFT 哦。那方向盘的话，我觉得握感相当不错哦，特别是它的皮质，我觉得相当好，这也是 Kia 车目前一贯的传统，我觉得这是还不错的哦。那方向盘比较特殊的是，它是四幅的设计。比较像早一个世代的欧洲高级车，有一些是四幅设计的，当然看起来质感感觉是还 OK 的啊。那 GT Line 的话，它有方向盘换挡拨片，这呢就是跟豪华款比较不一样的地方。那中控台方面的话，它有触控式的萤幕，但这萤幕比较小一点，这大概应该不到七寸吧哦。以现在来讲的话，这萤幕看起来是小了啦哦，但是它可以有 Apple CarPlay 或 Android Auto 功能，所以扩充性还算 OK 啊、哦，还不错。那空调部分的话，它是左右独立的恒温空调。排档的话，传统的排档啊，搭配电子的手刹车，有 Auto Hold 的功能，还有一个锁定四驱的锁定按键。那前座的话，左右两张都是电动椅哦，那基本上是全电动的调整了哈。那值得一提的是 ，GT Line 车型呢，副驾驶座呢可以由后座调整哦，前后和椅背，哎，这个配备就算蛮贴心的。那椅子的话，包覆性还不错，那泡棉的话是比较偏硬的，那采用的材质呢是中央透气，但是乘坐面呢是真皮的设计，质感的呈现我觉得也是还不错的，很符合这个价位的需求。那内装有几个比较贴心的地方跟各位报告一下，第一个是遮阳板哦，遮阳板在很多美规车上其实都有一个设计哦，就是当你在侧面的时候，它有一块小小的遮阳板还可以再伸出来，所以可以达到整个窗户都可以遮阳的一个效果，这是非常贴心的设计，但是除了美规车之外现在很少看到。那另外是它的全景天窗面积相当大，几乎可以涵盖到后座最后方了，所以整个车室会看起来相当明亮，而且这个天窗呢不只可以上掀，也可以外滑，还有电动遮阳帘，所以这样配备我个人是相当喜欢的。另外像自动防眩的后视镜哦，这也是不错的一个配备。像我们坐在 Sorento 的第二排，我觉得基本上第二排算是很宽敞哦。它的轴距有2780mm，当然比 CX9 的2930来的短还蛮多的，但是基本上空间还是相当的宽敞哦。而且它的座椅设计我觉得很有意思哦，它的座椅设计第二排是可以前后滑动的，而且滑动的幅度还蛮大的。如果我们调到最后的话，再将椅背哦，可以多段的调整，可以做到非常的倾斜啊，哦，所以后座基本上非常的舒适啊。好，那我们调到正常坐姿哦，再往前一点点的话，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后座乘坐空间相当宽敞，脚步哦也可以很自由的往前伸，伸的脚步是很大的。门饰板的扶手哦，加上中央扶手，哦，中央扶手也相当的大哈，所以左右两边都可以用，有开放式的杯架。那中央呢也有三点式安全带和中央的头枕，那中央头枕也做的是蛮厚实的，所以整个后座的机能性跟舒适性来讲，我觉得还是相当不错的。后座的出风口来讲，它也有哈，在跟一般的房车一样在这里，那出风口也有一些金属的饰条跟框饰，质感做的还不错。那下方有一个12伏180瓦的电源插头，那左右两侧都有地图带。跟欧洲车设计比较像，是网状的地图带，整个后座坐起来相当舒适。然后特别值得一提的是，它中央是全果岭式的，全平的，所以第三名乘客坐在中央的时候，但椅背的设计比较凸一点啊，不见得相当好坐，但是空间是相当宽敞的，特别是脚步的话，是我觉得舒适性是还不错的。那另外再来讲一点哦，前座的头枕我觉得也很不错的地方是，它可以前后调整，所以可以支撑到你头部，而且调整的方式我觉得还蛮人性化的。哦，这是小细节，但我觉得还不错的设计。好，第三排座椅呢，因为它的车身尺寸比较大，所以即使乘坐，我觉得其实还是可以坐。它不太像一般的中型的 SUV 哦，如果有第三排的话，基本上后座真的非常局促，它还算 OK 了哈。如果中央的座椅调到适合的角度的时候呢，其实大概还有一个拳头左右的距离膝部空间哦。那另外比较特殊的是，它的脚步也可以往前伸，好，但是它不像
第一排架的这么高，但是脚往前伸是没问题的、哦、所以基本上脚步跟腿部的空间我觉得是不局促的、哦、但是因为它的车身长度毕竟比较短一点，所以它的头部空间像我1.73米的高度的话是会顶到头的，如果坐挺一点的话、哦、那如果稍微不坐那么挺的话大概还可以乘坐了，而且头枕真的可以支托到。那主要的问题是大腿基本上没有什么支撑，基本上做成人是 OK 的啊、哦。那当然，如果说你是国中以下小孩的话更好哦，应该是算是蛮舒适的空间。而且我觉得非常重要的一点是，它后座有独立的冷气出风口，而且可以调整风量，吹出来真的是冷气哦，不是鼓风机哦啊、哦，所以可以改善以往第三排哦座位非常闷热的状况啊。那当然有杯架置物空间，这些都有。好，那基本上第三排是备而不用，但是如果真的用的话，你要真的满载七人是可以的。好，现在我们来看到 Sorento 的底盘设定哦。那底盘的设计呢，它在引擎下方有一块挡水板哦，那也可以让它的风阻哦或空气力学变得比较好哦。那接下来我们来看悬吊的设计，悬吊的设计它前轮是采用独立的麦花臣式的，那它下 A 背的部分呢，它采用了三层的钢板哦，所以下 A 背可以说相当的粗壮哦。那三层钢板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哦是不太一样的。那它的离压架嘛是非常长的、哦，那前面有防倾杆哦。那比较特殊的是它 GT Line 的车型呢，它的卡钳是用红色的涂装，那它前方的卡钳采用的是双活塞的设计哦，那可见因应它比较大的吨位，所以刹车力道比较强哈、哦。好，那接着我们来看中段哦，那中段部分呢，其实它也有做底盘平整化的工程，所以旁边两个地方哦都有饰盖盖起来，那材质跟引擎下方的护板是一样的。那因为这是 AEW 车型，所以有中央传动轴一路过来，但是它没有横向的加强梁了哈、哦。这是比较传统的设计，那现在很多车为了增强车体刚性都会有横向的加强梁哈、哦。然后我们再来看到它的这个是后差速器的部分，因为它有一个 4WD LUG 键、哦、所以 LUG 键就会用这个伺服马达、哦、来将四轮传动前后轴做结合的动作、哦、那这个车没有中央差速器的、哦、但是这个结合动作基本上会达到类似中央差速器锁定的效果。好，接着我们往后看哦，它有一个副车架，那它的后轮悬吊采用的是独立式的后轮悬吊，那这个后轮悬吊其实不是多连杆哦，这是一般 SUV 最常使用的复合式双连杆搭配拖曳臂的设计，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纵向的拖曳臂，来到后方的话，横向的话是上面一只支背，下面一只支背的设定哈、哦。那这个设定呢，基本上就是很传统的 SUV 底盘的设定，所以它的舒适性哈、哦，基本上是没有问题的。以架构来看的话哈、哦，那它也是用圈状弹簧、筒身跟弹簧分离的设计，所以空间可以做得比较大一点。基本上这底盘看起来架构哦，没有太多的问题。好，我们实际上开 Sorento 上路之后呢，我们可以感受一下这台车整个性能表现。那这个车搭载的是 2.2 升的 CRDI 柴油涡轮增压引擎，那最大马力的话是200匹哦，最大扭力有45 kgm 哦，在1750转到2750转有1000转的转速区间。那但柴油引擎和竞争对手的 2.5 升汽油引擎涡轮增压引擎比较大的不同是引擎的特性本身就很不一样。那柴油引擎的话，它其实低转速大扭力哦，所以这台车你会感觉它的扭力是相当大的啊，即便满载七名成员哦，甚至爬坡的路况不会觉得它这个车力量不够哦，扭力是相当充沛的，而且1750转很快啊，几乎一起步哦就可以达到最大扭力来发挥。那它搭载的是八前速的手自排变速箱，齿比我觉得还算蛮绵密的，跑高速的时候转速算蛮低的，搭配是柴油引擎，所以我相信它的节能效果应该是算还不错的。事实上能源局公布的油耗数据平均大概是14以上，以这么大的 SUV 来讲，我觉得节能效果算是很好的。那这台车开起来隔音算还不错，
但是因为柴油引擎的关系，所以它引擎声音是很清晰的。你如果坐在前座或者驾驶座的话，你可以听到引擎的声音，这一点稍微需要习惯一下啊。那车子的底盘反应的话，我觉得这台车比较偏向美式的设定，所以它的路感比较没有那么清晰。但是很奇怪哦，经过坑洞的时候，它路面的资讯的回馈又还算蛮丰富的啊。那还好，就是你不会觉得不舒服啦，因为它座椅设计其实还不错，那这样车子隔音不错，所以其实乘坐环境算舒适的。那但操控性不会非常敏锐，因为这毕竟是 SUV 的设定嘛。但悬吊的支撑性确实比较软一点，但整台车开起来比较偏美式的风格，但是又不像传统印象当中的美系车这么软。那再讲 Sorento 的整个安全配备的话，它全车有六气囊，那车身稳定系统这一些，甚至弯道辅助系统，这一些都是标准配备，那上坡辅助也都有，也搭载着全速域的 ACC 啊，这是大家现在很想要的东西嘛。但有一个比较诡异的事情是，它没有 AEB 哦，它虽然有搭载全速域的 ACC， 但它没有 AEB。所以这是比较特殊的。那另外它也没有车道偏移辅助或车道偏移警示系统，这个算是比较奇怪，可能确实产品推出比较久了啦，但是基本上安全配备算是还 OK 啦。那这个车我觉得你是适合着重实用性的人，那你又要有一点个性的话，这台车我觉得是算还不错的，一来好开，二来节能性还算不错，三来该有的配备都有，虽然说没有 AEB 那空间宽敞，然后又有七人座，所以算是一个还蛮独特的设定了。那但这台车大家会拿来就跟 CX-9 来比，那如果是 CX-9 的话，当然我觉得整个质感上和尺码上都是更大一号，但也反映在价钱上，价钱大概会贵超过20万，那就看自己消费者自己怎么样来做选择。当然这个车就是你说有160万会不会买这个车，你可以想的车很多啦。但是如果说你现有的现在主流 SUV 满足不了你，比如说空间满足不了，或者动力你觉得稍微小一些，然后承载人数你觉得太少了，你一定要七人坐的车型，但是你又不想买高级品牌的车子的话，那这个就可以考虑啊。好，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咯，喜欢我们的影片呢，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那订阅频道之后开启小铃铛才能够收到最新的影片讯息，有任何问题都欢迎利用底下留言跟我们和广大的车友来做讨论，那我们就下部影片见咯，拜拜。我觉得车基本上我还算喜欢，它又是推出时间有一段时间了，所以比较不像现在新时代的 Kia 操控性这么像，或者是行驶的感觉比较这么像欧洲车。我觉得这是半欧洲车半美国车，那其实我觉得这很完美的融合啦，就是美国车就舒服好坐，空间大，冷气冷嘛，那欧洲车的话就讲究节能性啊，那如果是这样的车款融合了这两个的话，我觉得是还不错的选择。